在那里。那你带我去。我带你去找木材。小蚂蚁搬木材，搬不动，我来抬。嘿咻嘿咻，嘿嘿咻。电灯，不是木材。电灯木材哦。呵，你要唱歌哦。欢迎来到荣威夜庭。欢迎来我们这一家，充满了这一家，夕阳依旧那么美，生命也是好天气，耶！明天还是好天气。夕阳依旧那么美丽，明天还是好天气。你要看这个大树啊，啊，这里前面有很大的树叶耶，你最喜欢的树叶。好。有很大的树叶，这是你的最爱吗？这是水树叶。水树叶啊。这个被下雨滴到了。什么是水树叶？哇，前面还有好多、哦，你看地上，这棵树的树叶全部都掉光光了，好像衣没有穿衣服一样。那里也有一点点。剩下一点点而已。对呀、啊。